台北今日在小巨蛋一连开唱多日，嘉宾更是一场比一场精彩。11日就连大家敲完许久的 SHE 都合体了，让苦等的歌迷们哭成一片泪海。然而身为铁粉的任容萱今日也在社群上晒出私下的花絮照，他在文中透露自己看了四场演唱会，其中久违见到 SHE 合体，在台下跟着唱美丽新世界，让他激动落泪。除此之外，13日 Hebe 嘉宾找来好友清风，两人在台上跟合体开唱，他为 SHE 量身打造的石器。任容萱也拍下了坐在台下的 Selina 一起唱的画面。我们的生命却不断延伸，更多的回忆不停诞生。Selina 另类合体唱17，让粉丝们又惊又喜呢。只能说这次 Hebe 的演唱会绝对是经典中的经典，惊喜大爆炸一次呢。